这波形是正常的，是有的，这个也是有的，这个也是正常的。今天我们继续来修一台雷蛇的笔记本电脑，是一位云南的粉丝千里迢迢寄过来维修的，还是一位少数民族。我们看一下德宏傣族景颇族自治州，这个少数民族是很少听到过的。既然少数民族兄弟这么相信我们，那么我们也不要让他失望，尽力而为把电脑修好。他说他的电脑的故障是不能够进系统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电脑的故障现象。那么我们现在来开机看一下，开机显示就一直卡在这里，进不了桌面。这种问题我们现在来拆机来检测，看到底是哪里的故障。我们打开了后盖，首先要断开电池，再拆掉这个散热片。这种问题的话，根据我们的经验，一般都是先排查 CPU 这一块的问题，看看是 CPU 的供电信号还是 CPU 核心的问题。拆掉散热片，看一下这个 CPU 是被动过了的，看一下周围的胶都没有了。你看这个显卡周围是有这个红色的这个胶的，那么这个 CPU 是被人家换过或者是加焊过，可能是给人家修没有修好的。那我们现在来仔细检测一下，到底是 CPU 的问题还是电路问题。那么我们现在来用示波器测一下 CPU 的供电，一个个的测。这波形是正常的，是有的，这个也是有的，这个也是正常的。那么 CPU 的几项供电都是正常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 CPU 的核心。这个局板我们检测了 CPU 的供电和 CPU 周围的信号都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那么问题还是在这个 CPU 芯片上面。上一家维修的话，可能只是加焊了这个 CPU， 没有更换。因为更换这个 CPU 的话，还是很有难度的。第一个是有不开机的风险，再一个就是不成功的话，一个芯片是几百块钱是要亏掉的。那么我们现在找来一个好的 CPU 芯片，把它更换上去，看能不能够更换成功。花点时间把 CPU 已经放好了，现在我们装机来测试。这里要过2道关，第一是看能不能显示，再一个就是显示了，看能不能进系统。如果这2道关过了，才是真正的修好了。我们现在来开机看一下，开机显示了，过了第1道关了。不一样了，刚开始是没有到这一步的，进到桌面了。看一下设备管理器 ，CPU 7700，显卡1060，经测试电脑各项功能正常。那么更换 CPU 也是有惊无险，问题也成功修复。这期视频也到这里结束，下一次再见。